清楚一点，谢谢。来，那个黄国昌委员，说明一下第五条第一项。第五条第一项啊，所谓的推定啊，在立法的技术上是一个非常常用、非常常用的立法技术。它所涉及到的是举证责任之转换，没有认定的概念。推定啊，就是推定，在举证责任转换负举证责任之人提出足以推翻原法律推定的情况之外，那它所形成的法律状态就是如同推定所生的法律效果。那对于推定啊，第五条所做的这样子的法律概念，它事实上重点就在于有关于举证责任导致的规定。那这个在我国从太多法律了，里面所用的用词啊，全部都可以找得到。那这个不管是从法律上面啊的推定，或是事实上面啊的推定，这个在概念上面，在这个条例当中，第五条去用这样子的立法技术的设计啊，是相当妥当的。这样子就是说，修正的动议已经提出来，所谓的第五条，可能是刚刚议事处人员念的第四条了，哦。那条次的部分，条次的部分啊，因为各个委员都提出修正动议，所以条次的部分会最后做个调整。那跟各位报告，这里所讲的第五条讲的意思就是指，现在政党跟附属组织。在本条例公布日起尚存在的现有财产，那么如果你可以证明你来自于党费、政治现金、竞选经费的捐赠、竞选费用的补助金及其支息外呢，是推定为不当取得的财产，那你们可以提出反证，证明说，我这一个的现有财产呢，是来自于政治现金，就是说一个政党，存在的本质所应该拿到的钱。包括了你跟党员拿到了党费，你跟这一个民众拿到了政治现金、竞选经费给你的捐赠或者竞选费用的补助金，这些部分呢，你只要能够证明，我们就不会把你认定是不当的党产。哦，那所以推定跟很多委员提出来的视为，我们已经将它退让到说，这只是推定，你可以举反证。那你只要一举反证，这一个经过认定，你这是属于一个政党本质应该拿到的财产，那就是属于你正当拥有的一个财产啦、啊。那同样的，这个在讲说第二个，就是原现在念的第四条的第二项，也就是这里第八条讲的这一个第五，不是第八，这一个第八条讲的这个第五条所讲的也是在讲不当党产，也就是说，当你是以一个无偿或交易时选不相当的价额，从民国34年8月15号起拿到了这些无偿或交易选不相当价额取得的财产的时候，我们也是把你推定，为不当取得的财产而已啊。我刚刚已经讲，就是说，因为每个修正，的动议啊，都有一点，就是说不一致。但这里所讲的，就是指说你被推定为好。如果依照议事处人员讲的那一个条次的话，就是指说依第四条第一项被推定为不当取得的这个财产，好不好？哦，原则上就是你们现有的财产推定为不当的财产的部分呢，原则上禁止处分之，除了是为了履行法定义务或其他正当理由，或者经过那一个委员会来许可的部分，好吧？好，那个没有错，就是刚刚议事，我宣告一下啊，这个就是议事院刚刚宣读第四条的修正动议，没有错，好，所以这个第五条先改回来第四条，等一下回头再来条次再做整理，条次再做整理。好，那针对第八条的这个，刚刚有宣读了吗？这个黄国昌委员的意见，这个有宣读了。好，因为委员有人提修正动议，我要先处理修正动议，这个大家有没有意见？那个黄国昌委员提了一个再修正意见，然后那个第一项的
原来写一第五条第一项改成一第四条第一项，推定为不当当产、不当取得之财产，这个修正动议。好，没有意见喽，我们就按照黄国昌委员的啊，好，那我们就暂保留。啊，第八条就暂保留，我们回头再来处理。好，跟各位委员报告，现在的时间是12:04，我们是不是休息？好，那下午2点继续开会，好不好？好，那个江委员永昌针对不当党产处理条例之书面执行列入公报记录。那另外，等一下，这个国民党委员有提了一个。针对本次会议讨论之提案，相关修正动议及各党团委员应于讨论至少3天前送委员会，以利委员会讨论及审查。这个给大家参考了，好不好？好，谢谢，我们休息，2点继续开会。